就是一个方法。要比较精准的话是要2个步骤 ，Step 1加 Step 2，大家可以看到。呢個病咧係可以引致到死亡嘅，差唔多咧係25%咧係會喺60天之內咧係死亡，係因為屙得緊要啦、脱水啦，或者係佢嗰個嘅菌嘅擴散啦、出血啊等等。这个孢子在游动的过程当中遇到了这个 toxin 以后，它就慢慢的会变暗，因为它孢子表面的那个荧光的这个颗粒跟这个 toxin 的一部分的蛋白可以发生一个 binding， 可以发生一个结合。如果这个病人是被 C. diff 感染呢，然后这个荧光会慢慢的变暗，最后就是消失掉。東方東網綻放光芒，東方報業集團同仁鞠躬。